Hello，大家好，我是老莫，这里是莫兄比特说。今天是2026年的4月18号，周六。今天我们还是来聊一下我们前几天说的那个孙哥被割的那个事情，在网上，在推特上面也有闹得比较厉害，而且呢，有一个叫船长报了 WLFI 的3大疑点，孙宇晨呢也亲自下场回应了，说远洋捕捞背后所有人呢都该清醒了。这件事情，那么这几天呢，明显整个市场行情还算不错，比特币昨晚突破了78000美元啊，其他的山寨币呢也涨得很不错，好像这有一种轮涨的模式。昨天我们说了那个奥迪那个代币，就是 BRC20 的龙头代币奥迪啊，涨得很厉害，我也劝大家不要去跟啊，明显今天确实也跌下来了。但昨天那个我也看到那个奥迪里面的又一个协议，就是 SETS。这个协议啊，这个代币啊也涨得比较多，但是还是和奥迪一样，这种代币大家一定要小心，不要去追涨。那么昨天晚上呢，有那个 ETHW 这个代币是那个以太坊的分叉代币啊，这个代币也有一波上涨，上涨了30%几，现在也有所回落。像这种代币突然之间上涨的代币啊，如果你有仓位的话，适当减掉一些仓位，我觉得是比较合适的。因为现在这种小资产的大概。像那个 ETHW 只有几千万美元啊，其实拉盘起来会非常快的。我觉得后面就是有人做庄，直接拉盘然后出货，让你去那个接盘的这种情况。然后我们大家一定要守住本心啊，你去追高的话很容易被套的。那么不赚钱，对吧？没上车没关系，但是你一旦如果被接进去被套牢，那你就是比较惨了，对吧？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套出来。整个行情呢，我觉得还是熊市中期的阶段，所以我们不用急，拿着手上的好的筹码，像 BTC 啊，像那个狗狗币啊，我觉得像 UNI 啊这种都问题不大，我们不用太急，安定下来。周六周日呢，我觉得短期里面还是有所回调的，对吧？机会总会有，错过总比被套好，我是这么认为啊。那么今天我们还是要说一下之前说过的那个孙哥的事情啊。网上看到一个叫博主叫肯特船长在推特上面啊，他也深度发了一条长文啊，他是这么说的，就分析了3个观点，我觉得非常有道理，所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是他的一个原文的一个观点，不是我本人的观点，我只是帮大家把整体的一个事情来龙去脉啊，跟大家的双方的立场啊，背后藏的一些深意啊，完整的梳理明白。最后呢，聊聊这件事情对咱们普通炒币的散户到底意味着什么。先讲船长的3个完整的爆料，整件事情的3大那个疑点。那么肯特船长呢，本身就是见过无数行业的一个风浪，那么熟悉呢海外司法套路的一个圈内的老人。这次看完整件事情以后啊，直接给出了一个定性啊，这根本不是普通的项目纠纷。哎，阿哥，你还行了录节目根本不是普通的项目纠纷，就是一场美国版的远洋捕捞。船长呢，整篇那个推文啊，核心抛出了3个完全没法回避的一个硬疑点。核心1，冻结后门，精准的卡住了量身定制的一个方式。那么船长首先引用了链上分析师的一句公开的合约溯源的一个数据啊，在2024年9月的时候 ，WLFI 最早上线了 V1 的一个原本那个合约版本，是非常干净的，完全没有黑名单。资金后门啊、冻结这些权限都是没有的。那么到了2025年8月的时候，项目毫无征兆的悄悄升级了 V2 合约，那么偷偷内嵌了完整强制冻结的拉黑的一些地址功能。这里面我们有一些刚刚进币圈的朋友可能不知道啊，合约是可以升级的。那合约升级呢，就像比特币它升级呢，它也可以升级的，但是呢，它升级呢，它需要经过矿工51%以上的矿工同意才可以更改里面的版本，对吧？比方说，有些人说啊，2100万枚的 BTC 明显太少了，不符合现在的一个逻辑了，使用量了，对吧？不能够应对现在全球的一个使用数量。那么，比方说，它要增加10倍，变到2亿1000万枚，那是可以嘛？实际上从原则数据上来说是可以的，但是它必须要征求什么呢？51%的矿工和里面的一些重要的一个基金会的人的同意才可以，不然的话是不可以的。
所以它里面最大的一个问题、最难的点，也就是经过这51%的那个节点的同意，这才是最重要的。但是像这种合约的，像 WLFI 这种合约的话，不需要经过那些人同意，它甚至只需要几个人同意就可以了。所以它的问题就在这里。那么这里面我们也看到，它一旦更改了那个 V2 协议之后啊，它里面就是更改好之后，它里面只增加了一个地址，然后它也这个人地址呢也控制了一个CF 钱包，控制了钱包之后啊，这个人他不需要任何人的审批，只要这个地址控制人一点头一同意啊，你在链上的资产就会瞬间被永久锁定，1分钱呢都拿不来。那么当然这个地址还可以帮你解冻，它也有这个权限，比方说哪天他同意把你解冻了，那孙哥的钱也可能就是被放开来了，也是这样的，它权力非常大，就是完全就是中心化的一个权力，对吧？而我们现在从币圈到那个像老莫到股市到币圈，看重的就是去中心化，不是一个人说了算，或者不是一个团队说了算，这个才是吸引我到那个币圈来，到那个虚拟货币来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核心。但是现在明显 WLFI 不是这样的项目，对吧？那么最危机的那时刻上线到那个时候呢，是8月24号，猴猴装上了那个冻结后门之后啊，仅仅10天以后啊，9月4号，孙宇晨的价值上亿美元，就是1.07亿美元的那个大额持仓啊，也被立即锁定冻结了。那么冻结之后啊，那刀子刚磨完呢，10天就精准又锁定了全场最大的投资人。事后呢 ，WFI 呢官方全程回避呢，拒不公开这个权限地址，实际控制人到底是谁，就是不说。那么拒不放出呢，完整的合约审计的一个报告，拒不公开呢多签全体成员的一个身份，只用一句话来敷衍了事，那就是指控毫无根据。那么船长原话呢是心里没鬼，为什么不敢光明正大的把里面的证据摆上台面，大家一起来聊，对吧？那么船长的第二个疑问呢，他是冻结的那个资产啊，那么这是今后会怎么处理或者怎么申诉，口子有没有？他没有一个申诉的窗口。那么这里面也就是对造成了孙宇晨上亿资产给出了一个理由，只有一句轻飘飘的话，就是高风险的恶意活动啊，除此之外呢什么都没有。他说为什么会冻结，就是说你是一个高风险的恶意活动。那么这里面船长也有几个疑问点啊。首先第一呢是没有列明任何的具体违规的一些证据，对吧？第二呢是没有公开所谓恶意活动或者判定标准以及规则。第三呢是完全没有给出任何官方的申诉、解冻或者正规的一个通道。同时呢还有赤裸裸的区别对待。那么项目全部的520名早期的投资者里面呢，剩下519名这样的一个情况，其他的都没问题。519名的钱包早期投资者都没有问题，只有孙哥的钱包被定性为3级高风险的一个专属类别。那么项目方的转头指责孙宇晨呢提取了那个解锁了20%的代币，所以违规不当行为。但是船长也直接点破了，当初的那个私募招募合同里面根本就没有写明这个特殊的分类，也没有提前约定这条锁定的那个限制。等于是规则全是事后临时新增的，解释权呢全部在项目方手里面。今天可以说你是违规提币，明天可以说你是随意找个理由冻结任何人的一个资产，对吧？这不叫是合规的风险，这种叫是看菜下碟，对吧？专门针对大户兜里的钱。虽然孙哥我觉得老莫也不太赞成他曾经做的一些事情啊，割韭菜割的也比较猛，但是这件事情上明显是孙哥是吃了一个闷亏，对吧？那么他也说到了第三个疑点，出事以后呢，就是最讽刺的一点呢，就是船长说就在争议爆发之前的 WLFI 的官方网页呢，全程高调挂着特朗普家族的全员的一个大头照，那么各种联合创始人啊、核心背书啊、头衔啊都是拉满的。这个项目当初能一炮而红，全球的招募或者是最大核心的卖点，完完全全就是特朗普家族的一个顶级的政治背书，对吧？那么你想，孙哥如果不是看着川普
站台的话，他肯定也不会去。他花了7500万美元，就是冲着川普抱大腿去的，对不对？那么结果呢，孙宇晨维权呢，负面舆论呢彻底爆发之后呢，官方连夜就紧急改了那个官网图。那么所有的那个特朗普家族的照片啊，运营相关的一些头衔啊，一夜之间全部删掉，只留下一句冰冷的话，就是特朗普相关的实体不参与项目实际的运营。但明眼人都能够看得出来啊，家族的一些股权啊，项目分红的一些收益啊，当初站台造势赚来的巨额利润或者收益啊，这一分钱都没有退回来，对吧？赚钱的时候呢，高调站台绑定，出事立刻抹得干干净净抽身。船长点评啊，这根本不是正常的官网的改版，就是一个教科书级别的危机跑路的一个公关。那么孙宇晨本人呢，在官网上也回应了。那么肯特船长这条长文呢发布之后啊，直接被孙宇晨本人的转发，并且亲自下场表态。他这么说的，说骗子对总统和我都进行了远洋捕捞，而且呢性质非常恶劣。那么等于是孙宇晨本人啊完全认可了船长提出的这套逻辑，也正式对外定性自己这次啊是合约纠纷，而是自己这次啊不是合约纠纷，而是被有预谋有设计的定点收割以及围猎。圈内呢其他的声音呢，这件事情呢正在击穿整个行业的一个底线。除了船长和孙宇晨之外，另外一个圈内的大佬呢也点评了，就是 VA 的一个点评。他说的观点是更是直接突破了行业的一个本质啊。WLFI 这类项目啊正在从基本的那个根基上面摧毁加密行业的原本共识。现在整个行业啊正在变成需要定向的一个特定的权利、特定的家族交税的一个赌场化的一个转变。连号称去中心化是要掌控一切的加密资产，连顶级大佬的资产都能被远程隔空一键清空的话，哪怕你的技术攻击不了你的资产，一道所谓的合规指令，连人带钱都跑不掉。整件事情背后呢，深层真相是长远的生意啊。聊完双方的一个说法呢，我们来说一下这件事情真正藏在水底下面的一个逻辑吧。首先，第一，所谓的去中心化在那个顶级权力面前啊，基本上是脆弱不堪的。这件事情呢，多年在币圈一直是宣传私钥在手，财富我有，链上资产呢无人可以冻结。但这次事件呢，狠狠打了所有人的一巴掌。只要项目合约留了后门，只要背后有顶级的势力的站台，你的代币哪怕放在自己的钱包里面，说冻结也就冻结了，毫无还手之力。那么第二是远洋捕捞早已不是个例，当年的币安 CZ 遭遇的和今天孙宇晨所遭遇的也是一模一样。哪怕你做到了行业巨头，手握巨额的身家，只要进入了美方的管辖，绑定了相关的背书，随时都可能被用合规名义、事后的一些规则进行定向的巨额财富的一个收割。你想啊，找那个政治靠山买入场门票，最后呢反而变成了别人案板上的一块鱼肉，对吧？那么背书光环呢，随时可能会清零的，这一点我们现在要认清。很多进场的投资者啊，只看大牌背书，名人站台、总统 IP， 觉得稳赚不赔，对吧？这次大家呢彻底看清了，背书随时可以收割，也是随时可以切割的。承诺随时也可以作废，项目方呢可以一夜之间啊，把所有站台的一些照片啊、一些数据啊全部删掉，对吧？最后呢，所有亏损全部由普通投资者来买单。对于我们普通炒币人啊，真实影响呢，以及我们必须重点警惕的事情，最后呢，也是这个，也是今天最想要跟大家分享的一个心里话。sorry， 喉咙有点不舒服。我们这边空气啊，最近也不太好，所以老莫的嗓子一直不太好。首先第一个呢，是跟大家分享的是，永远不要迷信顶级的背书、名人的光环。越是顶着总统、政要、顶级家族的头名的项目，你越是要小心。光环有多耀眼呢，背后收割套路呢也就有多深。出事以后啊，根本没办法跑路，他直接把你冻掉了，你卖出的时间都没有，对吧？合约的权限呢，永远比叙事更重要。以后任何项目啊，先别看他吹什么万亿赛道啊、顶级资产啊，
第一件事情先看它合约有没有黑名单权限，有没有像管理员冻结权限，权限由谁来掌控，是多签钱包还是单人钱包来控制。一个藏在后门的合约，再华丽的故事也是空中楼阁。我们有时候会去打土狗，对吧？在 OK 里面，老莫打土狗经常到 OK 的那个 Web3 钱包里去打，它里面有一个功能，我觉得挺好，它就是有一个风险功能。如果有什么黑名单啊，这种冻结资产的一些情况，它会有警示。这个我觉得 OK 做的蛮好的，就是你在打土狗啊、看项目啊，你可以去看看它里面有一些统计，就是有什么漏洞，有几项漏洞，是不是那个必修盘，它都有定性。这点我觉得 OK 做的蛮好，而且看起来比较简单，对于普通小白来说看起来比较简单。那么第三呢，是关于分级对待，不要 all in 任何一个单链的项目，像孙宇晨这种级别的大户，上亿美金的投资说分也能分，那么咱们普通人在绝对的权利面前，基本上就是连谈判申诉发生的资格都没有。永远不要重仓，不要梭哈，不要把身家性命压在任何一个项目上面。那我觉得连比特币也是不应该押上身家性命的，在这里面啊，对吧？那么所有的东西多要什么呢？量力而为。那么认清行业的一个底层现实，加密行业早已不再是当初的纯粹的技术去中心化世界了。现在的赛道已经变成了大国博弈、家族利益以及权力收割的一个新战场。所谓的隐私啊，所谓的安全啊，所谓的去中心化，其真正的利益面前啊，很多时候是荡然无存的。那么最后呢，是警惕事后的改规则的一些陷阱。任何项目如果规则可以随意更改的话，标准可以事后定义的话，申诉渠道形同虚设。不管是现在涨得多好，一定要第一时间离场，这是非常重要的啊，也告诉我们。所以老莫一直推比特币是什么？比特币的协议至少不是随意说改就改的，比特币的那个代币也不是谁能冻结就能冻结的，所以这里面就是一个最重要的一个核心点。你看在区块链里面项目这么多，大家都在发币，整个项目方也在做事情。你看做出来的币是什么东西啊，对吧？后面嘛加个后门，把你们随时给你锁定了，对吧？像孙哥这种，你看他的技术团队也好，他的那个在链上的一些经验也好，肯定比我们散户的要多。像他这种大户也能上当，7500万美金涨到了1.07亿的时候就被冻结了，对吧？1分钱都拿不出来，就直接的亏损了。对他来说，我觉得也还好，7500万美金应该不会伤到他，对吧？所以我觉得问题也不大。现在那个波场的那个链的话，我估计它也要上100亿美金嘛，200-300亿美金，所以我觉得这点钱对孙哥来说应该还好，对吧？但是我觉得这件事情来说，孙哥确实是成了一只闷亏。好，今天我们主要内容就是这些。今天我们来看看整个市场的情况啊，比特币还可以啊。比特币今天有所回落一点了啊。跌了0.56%，来到了77356美元。以太坊呢跌了0.81%，来到了2422美元。然后我们看看奥迪吧，奥迪昨天我叫大家不要买，当时的是8.5块左右啊，今天已经来到了6.11了啊，明显往下走了，对吧？所以我觉得突然之间上涨的时候下来也会很快的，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不要去追高这种项目。那么我们今天的内容就是这些，愿你我在碧海波动中保持冷静，在趋势来临前做好布局，不被恐惧和贪婪所左右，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但救我们免于凶恶。祝大家平安喜乐。今天呢是在那个我老婆那个丈母娘家这边，中午呢就是吃那个之前说我老婆的那个姐姐啊，她那个儿子去世的事情，所以今天的是我们叫吃豆腐饭嘛，来这边吃一个豆腐饭。好，我们明天再见，感谢。